全世界最神秘的10种奇花异草。世界之大，无奇不有。在广袤的植物王国中，隐藏着无数让人惊叹的花花草草。有的花朵如同姑娘的红唇，有的花儿像是猴子的脸，有的花朵能和桌面一样大。还有这种自带喜感的花，你见过吗？而最神秘的花儿竟然需要3000年才能开放一次。今天奇趣最套将为您盘点10种全世界最神秘的奇花异草。为了避免您下次找不到我们，请先点击订阅。现在我们一起出发吧。第10名，巨花魔芋。巨花魔芋原产于印度尼西亚苏门答腊岛的热带雨林，它是《鬼吹灯》电影里尸香魔芋的原型。不同于电影情节的是，巨花魔芋以独特的尸臭气味闻名。当巨花魔芋的花朵开放时，就会散发出类似腐烂尸体的刺鼻气味，让人闻之欲呕。这种气味虽然令人不悦，但却是巨花魔芋独特的生存策略之一。它借臭味吸引传粉昆虫，完成后代的繁衍。除了气味独特，巨花魔芋还是植物界的巨无霸。它一个叶片的直径超过5米，覆盖面积可以达到惊人的20平方米。它的茎部的重量能超过100千克，如同是大自然赋予雨林的守护神。巨花魔芋的生长过程也充满了神秘与不可思议。它需要经过至少7年的积蓄，当它的球茎长到50厘米左右，且储存足够的养分后才能开花。在这个过程中，它每年只长出一片叶子，但这片叶子却能在生长周期的最后阶段高达3至4米，成为雨林中的一道独特风景。由于野外生存环境破坏，巨花魔芋属于濒危物种。目前全球已知的巨花魔芋仅有134株，且均为人工栽培。这意味着每一次的开花都是一次珍贵的自然奇观，每一次的绽放都值得我们倍加珍惜。巨花魔芋是自然界中的一个奇迹，它以其独特的形态、气味和生长方式吸引了无数猎奇者的目光。让我们共同关注这片雨林中的臭名昭著之花，感受大自然的神奇魅力。第9名，猴面小龙兰。在南美洲安第斯山脉深处，隐藏着一个自然界的奇迹，那就是猴面小龙兰。这种植物以其独特的花朵形态吸引了无数人的目光。猴面小龙兰的花朵犹如一张生动逼真的猴脸，令人叹为观止。黑色的斑块仿佛是猴子的眼睛，炯炯有神，而中心的唇瓣则像是猴子的嘴巴，微微张开，仿佛在诉说着什么。这种奇特的形态使得猴面小龙兰在植物界中独树一帜。猴面小龙兰不仅外形奇特，还散发着淡淡的幽香。每当微风吹过，花香四溢，令人陶醉。它的花朵颜色鲜艳，紫红斑点如同猴脸的生动表情，使得这种植物更具魅力。第8名，哈尔费蒂黑玫瑰。黑色的玫瑰花你见过吗？其实花店为了满足顾客需要，将玫瑰染成黑色出售，并不少见，但是自然生长的黑玫瑰却十分罕见。哈尔费蒂黑玫瑰产自土耳其一个叫做哈尔费蒂的小镇，是一种非常稀有的玫瑰品种，也是全球唯一的黑玫瑰。哈尔费蒂镇位于土耳其东南部幼发拉底河畔，拥有的独特的土壤和水，黑色玫瑰离开这里就无法生存。这种玫瑰的外形和普通玫瑰相似，但颜色却独具一格，黑的像是用喷漆喷出来的。但实际上，这种黑玫瑰在春天时是深红色的，但到了夏天就会变成这种深邃的黑色，给人一种神秘而迷人的感觉。即使是在哈尔费蒂镇，这种黑色玫瑰的数量也十分有限。由于黑玫瑰的稀有性和独特的颜色，哈尔费蒂黑玫瑰在市场上的价格非常高，一朵黑玫瑰的售价超过1万元人民币。在土耳其文化中，黑玫瑰具有双重象征意义，它不仅代表着神秘、希望和热情，同时也象征着死亡和坏消息。因此，当地人对它有着复杂的情感，既爱又恨。近年来，由于生长环境的变化，黑玫瑰面临着绝种的风险。第7名，大王花。大王花也被称为食人花，虽然它并不会真的吃人，但它绝对是最神秘的花朵之一。大王花没有根，没有茎，也没有叶子，
它没有叶绿素，当然也不需要进行光合作用。大王花生长在东南亚的热带雨林里，属于寄生植物。它像吸血鬼一样，靠吸取寄主的养分生长。最大的阿诺德大王花可以长到直径1米以上，说它是世界上最大的花，完全是名副其实。要孕育一朵大王花，几乎就和女子怀胎10月一样。大王花需要9个月时间才能开花，它的花朵完全绽放时是鲜艳的红色，有5片巨大的花瓣，花瓣上有斑驳的油状白斑。花朵中心是一个圆形的大凹槽，凹槽里面是尖尖的花蕊。大王花的花期只有4-5天，4-5天后它就会腐败。据说大王花开放时还会散发出腐烂的尸臭味，加上它花朵巨大，于是便得到了食人花这样的恐怖称呼。其实大王花是一种十分珍贵的植物，据统计大王花有40多个品种，但大多数都面临着灭绝风险。大王花的生长环境极为独特，目前还没有人工种植大王花的成功记录。第6名，热唇草。你能想到有一种植物能和人的嘴唇这么像吗？在巴西到墨西哥湾以及西印度群岛一带，有一种长相酷似少女嘴唇的植物，这种植物就是热唇草。热唇草是双子叶被子植物，茜草科9节属。因为它的苞叶长得很像少女的嘴唇，红润润的，所以就取名为热唇草。那2片如同嘴唇的叶子并不是花，而是花朵的苞叶。一般花朵的苞叶都是绿色的小叶片，但热唇草却与众不同。可不要小瞧这2片如同大嘴唇的叶子，热唇草的这2片嘴唇可是大有用处的。由于热唇草的花朵没用花香，全靠着这2片性感的如同嘴唇的叶片招蜂引蝶，完成花朵的授粉。热唇草的花朵盛开在这2片性感的嘴唇中间，大多都是黄色的花瓣。热唇草在丛林里面经历一场小雨之后，红润的嘴唇中间就会含着一朵黄色的小花，显得特别的妖艳。而关于热唇草，还有一个动人的传说。传说菩萨被修行的僧尼感动，便将热唇草赐给世人。热唇草原本会说话，在僧人从身边经过时就会说谢谢，而且修行高深的僧人还可以与热唇草对话。然而热唇草却很忌讳人类用手触摸它任何地方。传说热唇草被凡人触摸之后就永远不说话了。你们觉得这性感的嘴唇神不神奇呢？第5名，鬼兰。鬼兰也叫幽灵兰花，是一种极为珍稀且独特的兰花。在收藏者眼里，市中心的一套房子都不如一株鬼兰值钱。鬼兰属于兰科幽灵兰属，是一种多年生附生草本植物。它主要分布于从北欧到中欧，直到比利牛斯山南部、希腊和克里米亚半岛北部，也在西伯利亚、高加索山脉和喜马拉雅山脉有发现。在美国，它主要生长在佛罗里达南部沼泽地带。鬼兰的数量十分稀少，而且每年6到8月开花时，也只有5%至10%的鬼兰可以开花，并且通常一株鬼兰一次只能开1-2朵花。不过也有例外，2007年6月，一位意大利摄影师拍摄到了一株开了9朵花的鬼兰。鬼兰十分奇特，它没用叶片，只有洁白如玉的花朵。它的花朵形状奇特，宛如一只跳跃的青蛙，苍白而艳丽。鬼兰的花期短暂，在开花期间，它散发出淡淡的幽香，吸引着昆虫前来授粉。更为神秘的是，鬼兰以根进行光合作用，它的根不仅具有吸收养分和水分的功能，还能产生植物所需的叶绿素，这使得鬼兰在阴暗潮湿的沼泽地中也能顽强地生存下来。在1844年，比利时人吉恩·朱尔斯·林登于古巴发现了这种植物。它的无叶特性和独特的生长方式，使得它成为了兰花家族中一个非常特殊的存在。由于鬼兰的生长环境极为苛刻，人工栽培难度极大，这使得野生鬼兰更加珍贵和稀有。在自然界中，鬼兰的数量极为有限，所以这种植物已被列入濒危野生动植物种国际贸易公约，采摘野生鬼兰属于违法行为。第4名，石头花。石头花堪称植物界的伪装大师，
它并非真正的石头，却将自己长成石头的形状，隐匿在干旱的荒漠中，骗过那些急需食物的食草动物，从而活下来。石头花又称生石花，属于番杏科生石花属肉质多浆的小型多肉植物。它的奇特之处在于其叶片肥厚多汁，酷似鹅卵石，让人难以将其与真正的植物联系在一起。石头花的顶部生有2片对生的肉质叶，呈椭圆形或捣卵形，叶色浅灰绿色至灰白色，上面还有石粒般的斑纹和颜色，有的宛如珍贵的雨花石，有的又如同普通的鹅卵石。石头花的顶部中间有一个小缝隙，每年冬春之交，花朵就是从这条小缝隙中绽放出来的，花色多为黄、白色，非常美丽。花期一过，石头花重新隐匿于碎石之中，静静地等待下一个盛开的季节。石头花不仅仅是一种独特的植物，它更是大自然中一道生命的奇迹。在贫瘠的荒漠中，它顽强地生存着，巧妙地保护自己，让人不禁赞叹大自然的神奇与生命的坚韧。第3名，襁褓婴儿花。襁褓婴儿花是一种独特而迷人的花朵，它的花期在春季，花朵大而美丽，花瓣包裹着花蕊，很像襁褓中的婴儿，因此得名。襁褓婴儿花又称毒花玉香兰或安古兰，原产于哥伦比亚、厄瓜多尔和秘鲁的安第斯山脉。这种花以其独特的外观和优雅的姿态赢得人们的喜爱，并且成为了园艺爱好者热衷培育的对象。襁褓婴儿花喜欢生长在林下半阴处的腐殖土上，它在那里静静地生长，绽放着自己的美丽。它的名字就如同它的形态一般，宛如一个精致的襁褓，将花蕊紧紧地包裹在里面。花瓣和萼片上还点缀着红色或紫色的斑纹，仿佛是婴儿脸颊上的红晕，给人一种纯真无邪的感觉。当花朵绽放时，清新的香气弥漫在空气中，充满温馨与呵护的感觉。襁褓婴儿花不仅具有观赏价值，还寓意着生命的诞生和成长。它让我们想起了母亲怀抱中的婴儿，那份温暖和呵护是我们每个人内心深处最渴望的，同时也提醒我们珍惜生命，让他们在这个世界上绽放出属于自己的光芒。第2名，达尔文拖鞋花。你见过自带喜感的花吗？达尔文拖鞋花就是一朵自带喜感的花，它外形独特，让人浮想联翩，如果将它做成表情包，也完全没有违和感。达尔文拖鞋花也被称为快乐外星人花、达尔文普包花、外星人要饭花。它是达尔文在19世纪30年代航行到美洲最南端的火地岛上时发现的独特植物。这种花属于蒲包花科多年生植物，是阿根廷与智利的特有物种。达尔文拖鞋花的外形非常奇特，整体看上去就像一个面带笑容的老爷爷，下花瓣像老人臃肿的身体，上花瓣像老人的脑袋，而2个雄蕊则活脱脱就像2只人类的眼睛。这种形象浑然天成，让人看了不禁为之赞叹。达尔文拖鞋花的花朵颜色鲜艳，为橙黄色，喉咙和垂直下唇的外侧有不同数量的深时流红到明亮的栗色雀斑或阴影。每朵花都有一条白色的带子穿过张开的嘴，上面和下面都有酒红色的斑纹，这使得它看起来更加独特和引人注目。达尔文拖鞋花原产于南美洲的火地岛，那里气候寒冷，水和光照并不十分充足。它的根系较浅，紧贴地面生长，最高可达13厘米。由于达尔文拖鞋花生活的地域纬度高，不适宜蜜蜂生存，主要由鸟类为它完成授粉。达尔文拖鞋花上肥厚的白色部分对小鸟来说非常醒目，而且这部分含糖量很高。小鸟啄食花朵下花瓣含糖量高的白色部分时，头会蹭到上瓣的花蕊，从而将花粉带到其他花朵完成授粉。第1名，优坦婆罗花。优坦婆罗花是最神秘也最有传奇色彩的花。据记载，优坦婆罗花3000年开花一次，它要经过1000年出芽、1000年生苞、1000年开花。因其花开无根、洁白无瑕，也被尊为佛家花。传说中的优坦婆罗花茎细若羽丝，花开时很小，虽然看似柔弱，但洁白无瑕，花朵如雪，有芬芳的花香。它会开在任何你想象不到的生地方。
而且它的花很难被看到，它只有在夜间才会开放，一到清晨就会消失，因此被认为是仙界最神秘的花。幽檀婆罗是梵语，意为灵瑞花、空起花、起空花。幽檀婆罗花开放是吉祥的征兆。如此神奇的花，你想见到吗？1997年7月，韩国媒体就曾报道，韩国一家寺院的方丈在金铜如来坐像的前胸部位发现24朵幽檀婆罗花。此后，关于幽檀婆罗花的报道逐渐增多了起来。近10年来，包括中国大陆、台湾以及美国等地都有发现幽檀婆罗花的零星报道。但是对于幽檀婆罗花更详细的信息，那就完全是个谜了。不过若是心中有花，芳香自溢，赠人玫瑰，手有余香，幽檀婆罗花更像是种在人们心里的那朵最美的花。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以上这些神秘的花朵中，你最喜欢的一种呢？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欢迎点赞加订阅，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